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悦耳音乐酱，我是小薇薇。每隔一段时间，网上就会冒出一些好听的歌曲，本期节目就带大家一起来听一下近期火起来的歌，一起来听一下吧。最近这首《点歌的人》登上了音乐排行榜的第一名，伴随着抒情的吉他和抓耳的鼓点，海莱阿木用他富有画面感的磁性嗓音，将人生的喜怒哀乐诠释得淋漓尽致。歌词虽短，意蕴犹在，唱出了多少失意人的心酸。人生总有诸多得与失，不妨换个心情，让自己好过一点。就把这首歌失意的你，是喜是悲，成缘注定不折磨自己，就把这首歌送给迷茫的你，屋外沧桑，屋内过往，告别昨夜的愁。是重新演唱了张杰和张碧晨合唱的这首《只要平凡》，不同于张杰和张碧晨的版本，韩红的演唱更强调自己只是小人物。歌曲采用简单的伴奏，搭配上韩红低沉的声音，仿佛诉说着没有神的光环，你我生而平凡。有一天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，无论在人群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任泪水铺满了双眼，虽无言泪满面，不要神的光环，只要你的平凡。此心此生无生命的火已点燃，此心此生无憾，生命的火已点燃。周杰伦16年前写给温岚的这首《夏天的风》，最近可谓风靡网络。之前的节目里推荐过悠悠演唱的版本，这次要推荐的是火羊瞌睡了演唱的版本。温柔治愈的女声一出，瞬间把你带回曾经美好的那个夏天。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地说你爱我，我看见你苦苦的笑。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喜欢的不妨点赞关注，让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